沟通可以分为两种方式，暴力型和非暴力型，以及介于两者之间的广泛谱系。暴力沟通具有强制性、操纵性，并且会伤害他人，它包括了泛化的表达方式和带来恐惧、羞愧或内疚的措辞。暴力沟通往往效果不佳，因为它会让我们无法专注于真正的需求，并使我们难以解决实际的冲突。非暴力沟通基于一个理念，即我们都共享着共同的人类渴望，如信任、安全和被欣赏的需求。它使我们能够产生共情，并保持清晰的思维，因此我们可以更好、更诚实地理解彼此。非暴力沟通遵循着四个步骤：观察、感受、需求和请求。为了更好地理解它是如何运作的，让我们想象一名大学生迟到的场景。老杰，也就是他以前的老师，通常会说：瞧，安又迟到了。在课堂上，他会为难他，课后则给他布置一堆毫无意义的作业，以作为惩罚。结果，两个人往往一整天都感到很糟糕。而新杰，也就是他现在的老师，学习了非暴力沟通，并且知道这一过程从清晰的观察开始。在观察过程中，他会注意具体发生的事情，那些当下发生的事情。心结记下安迟到了20分钟，他感觉自己的脉搏加快了，这可能是压力的表现。当专注于自己的感受时，心结倾听自己的内心，并学会理解潜在的各种情绪。这一步至关重要，因为看似愤怒的情绪实际上可能是悲伤。在这一阶段，区分感受和想法至关重要。课后，心结与安分享了他的观察，解释说当有人上课迟到时，他感到不被尊重。了解自己的需求很重要，因为这使他能够丰富自己的生活，感到内心的平和。如果我们忽视了自己的需求，或未能遵循自己的价值观，我们就会感到压力和沮丧。理解每个人都有普遍的人类需求，可能是这个过程中最重要的一步。心结告诉安，他们应该找到一种方式来尊重彼此的价值观和意愿。最后是请求，这明确了心结对未来自己和这段关系的期望。清晰的请求对于沟通的改进至关重要。当我们请求具体的行动时，我们常常能够找到创新的方式，确保每个人的需求都得到满足。如果他迟到超过1分钟，心结请求安就不要再进教室了。开发这一模型的马歇尔·卢森堡喜欢用两种动物来展示不同的沟通方式。豺狼象征着攻击性、支配性和暴力沟通，而长颈鹿因其长长的脖子和宽广的胸怀，代表了眼光长远、富有同情心的演讲者和非暴力的沟通方式。所有的暴力，卢森堡写道，都源于人们欺骗自己，让自己相信他们的痛苦来自他人，因此那些人理应受到惩罚。你对这个模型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观点，并查看视频描述栏，了解更多详情及相关链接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欢迎观看我们其他的视频，并在油管或通过视频里的链接加入我们。想了解更多信息，获取课堂练习或无背景音乐的视频，也请访问我们的网站。本视频根据知识共享许可协议发布。